行不行？不行啊，刀都拔不掉啊！我操！哇哇，烂了！是什么？反正要去洗，要用转的哦。哦，哎、啊，你自己问题、哦。屁啦，这只是个 rubber 而已，里面又不可能有螺纹。没有螺纹的吧？没有螺纹啊！你别害我。我以为你插篮走、哦。讲的我好像什么都不懂一样。上手遥控模型 RC 维修改装调车老板全都会 RC 严选台湾中部最热情的遥控车模型店，爱 RC 模型，用爱玩车，用心卖车，新竹遥控车专卖店。等了非常久，终于来了，全能终结者 Relaro。那我们今天呢介绍的这一台呢是1:12，我相信有非常多玩家呢搞混成1:10。他其实玩家跟同事 Will 呢已经拿出来看了，他完全不足以称为1:10的车哦。后面呢这边有一台1:8的，然后这边有1:10的正规的车型大小，我们可以拿去做比较一下。那我们今天呢开箱的是全能终结者，它可以吃到 3S， 原厂也给你 3S 2200的电池，然后跟一个 45A 的黑科技电变。我们之前试那些1:14的车都已经知道它的电变呢是很恐怖的，讲错了， 60A 哦，7075 Alloy， 有没有看到这个等级这个价位的车子现在都给7075了。开箱吧，冒人家这个频道呢，已经算是非常晚入手的一个玩家了，1000人民币，所以说贵也还好，说便宜呢，肯定不是说很便宜啦，1000块，对不对？来，我们首先，哇，哎，这要给多多有多多呢，哦，我们这边是什么？电压回传哦，工具，一些 L 型的六角工具套筒，跟这个应该是高速尺。然后呢，差速的这个止漏垫片，多余的这个轮胎螺帽，我们有 USB 充电器 3S 的哦，原厂电池呢是2200的，所以呢它2A 1.5小时，电池束带，对，很快耶，这充电器电池束带，多的怕你拉断，哎，他买车就给你一半的备料，哎，他是有没有信心啊？对不对？这是看起来像电池仓、电池座，第五轮。要记得装上去，束带防撞弹簧啦，这个东西缓冲的，缓冲，对，缓冲防撞缓冲购物袋，怎么跟那个 WOV 一样又给购物袋啊？这什么？我看一下，我比较好奇这个耶，哇哇哇，有心机哦，他是不是知道我是在模型店上班的？给这个哦，这什么？围兜兜哦，煮饭用的吗？不啦，哎，这边是正面吗？是正面了、哦。是，哎，品牌来，品牌代言吃下去了啦，来了，我管你要不要给我吃，我就吃了。品牌代言吃下去了，来。看着有点黄色，其实是绿色吧。绿色，绿黄。对啊，青绿色啊。对，我觉得是青绿色啊。嗯，对啊，来，继续开箱。哎，我终结者啊，别遇到我。对啊，终结者。这是。Require Assembly Guide， 所以呢，哎，14岁也知道要先装轮胎吧？啊，肯定有这些人的，他们不知道怎么装，不会装轮胎，真的有这些人。好了、嗯，那汪神家等教学怎么装轮胎啦。然后呢，第五轮怎么装？就四个螺丝嘛。然后对，反正这样子，还是贴心的，还是贴心的，贴心的啦。对，嗯、来贴贴纸谁最会？我们隔壁棚杰米车库贴纸贴的最厉害，就是更多贴纸，贴纸王，闪电麦坤，贴纸王。我们有说明书，像这样子，哇塞，哎、欸，这已经不输 Team Magic 的啦！你看，原厂直接给你所有 Aftermarket OP 件，对，哦，就是让你花钱 ，OK。我装完好帅哦，哦，对啊，哎、欸，装完很帅哦，直接跟各位讲了，我有买直轴，我有买这个是 RE144的直轴套件，
因为我的影片里呢一定要空翻，所以呢买了个直轴。哦，我买的是 M1 的直轴哦，是 R1154 的，这个才对啦。它有分两款，说明书本身还蛮厚的哦，我们大概有74页。What the heck？很精细哦，因为它是中英文混在一起的啦。你看这边是英文，然后呢有些地方是中文，所以呢就变成一个很厚的一本说明书。我们有爆炸图啦，所有的车子结构啦等等都包含在这里面。哎，1000块的车送这个，有萤幕的遥控器哦。这里面呢有陀螺仪，这边有 Type C 可以连模拟器，然后这边有一个绿色的刹车卡钳跟碟刹的装饰。然后 2.4G 100米的操控距离还 OK 啦，对不对？来看一下功能什么都有，只是我相信这种萤幕的遥控器哦会很像 Futaba 3PV， 就是你想要动一个设定你就要 menu 那边按半天，按到那边之后呢再去调。所以不会啊，这种好用一点啊。我不知道啊，我没用过啊。这个开箱嘛，这个上下左右那种只有左右。最厉害的是这个可以调，所以你比较胖的话，不是比较胖，你手比较肥的话，这个可以往前；那你比较细嫩的小手有没有？这个就可以往后，就可以把你手指卡死在这里，这样子有没有看到？手指可以卡在里面，刚刚好。哎、欸，贴心了，贴心了。我们只需要4颗 AA 电池，然后呢，你可以直接改 2S 锂电，它这边已经帮你想好了，直接可以插一个 2S 锂电。但是呢，你这个壳要拿出来，哎、欸，怎么这么容易啊？这样。平衡头插 2S 就可以直接用了，但是呢，这个大小的 2S 比较难找，对，它是正方形的。好了，我们讲了那么多七七八八的，该讲车子了吧？好嘞，终结者本身像这个样子，那原厂呢，为了让它的包装能够做小，所以呢，轮胎是没有装的。好、哦，这么小，这样而已。哇塞，轮胎这样而已啊，那不可能1:10啊，对不对？不错哎、欸，有海绵吗？有，然后呢不会太软，所以相信呢它不会膨胀的太厉害。不错，套上去，丢下来，出现了雷拉洛终结者，颜色可以选透明车壳跟黑色啦。那我懒得喷漆，所以呢就选黑色，然后到时候呢有空贴纸贴一贴。然后我们有防丢车壳扣，非常的方便，上面有两个塑胶条做保护，所以你翻车的时候呢不会直接磨破。更贴心的是，这边也有唯一的部分，你看都有防刮材质，就是塑胶啦。OK， 不错，就是要多贴几张贴纸，不然很单调，很无聊。工厂帮忙贴个贴纸，是不是时间成本很高啊？帮忙贴一下嘛，像我们这种懒人都不想贴。来，各位看一下密密麻麻的车子配置，这什么情况？为什么看起来好复杂哦？整个车子，嗯，看，哎、欸。Hello， 有人睡着了，没帮我粘好这个，我可没动它哦。它是本来是应该在哪里的？这边掉了，掉了。用了比较便宜的胶了。开始来背数据了。雷拉洛全能终结者呢，它有两个版本，一个呢是铝合金的，一个是碳纤维的。要买就买碳纤维的，不用省那个几百块。铝合金的他们也没有卖得很好，所以呢直接 carbon fiber 好不好？这个版本。然后呢，颜色我们这边也就是黑色或者是透明壳。原厂给你2852 3100KV， 还有3650 2650KV 的选择。那帮人家一样推荐，你都已经花这个钱了，你就直接3650，不要再玩小马达了。2852玩起来一定没什么 feel。OK， 11公斤标配的伺服机，然后呢，它是属于 mini 的大小啊，它不是一般1:10车用的，所以呢，各位在做后续的改装。要记得买伺服器的时候呢，特别挑一下尺寸。前中后三颗差速器呢都是钢齿的。这个轮胎呢是没有指向性的哦，所以呢都可以随便装。12mm 的轮座，这里呢是塑胶的，所以也是很快就会被我改装。然后我们还有前 CVD 后狗骨的设计哦，所以一样。碳纤维在哪？碳纤维不是底盘啊，底盘7075啊。这里而已哦。哦，那花纹。花纹在这里而已哦。这边，哎，碳纤维不是底盘哦，我一直以为是底盘呢，所以碳纤维就在这个摆臂的部分，有这个 insert 的放在这个摆臂，现在摆臂里面了、啊，所以增强它摆臂实际上的硬度，所以是还蛮不错的。那我们就装个轮胎，啊，螺帽嘞，哦，螺帽那个不是多的哦，哦，要用这个螺帽哦，记得这个工具，
这是要锁到几百年。你那边呢？不锁吗？我没有啊，这套套拿不开啊，我这套套拔不掉啊。啊？有观众想。拿个 player。后面的观众。Helkim。那我拿个钱。哎、欸，你们想去哪里了？前面的。我只是说套套拔不掉而已，你们在想去哪里了？真的是。不行啊，套套拔不掉啊！我操！哇，烂了！是什么？反正要去洗，要用转的哦。哦，哎，你自己问题。屁啦，这只是个 rubber 而已，里面又不可能有螺纹。没有螺纹的吧？没有螺纹啊，你别害我。我以为你插篮走。讲的我好像什么都不懂一样。你让我拧。是不是你不转它，用拔的是拔不掉的。好，继续锁轮胎。给你推荐个好工具，用这个。这什么东西？我刚说完套套，你给我弄一个这么像的。哎、欸，这什么？哎、欸，你得要。哎、欸，这么用心哦，还有我的名字哦。来，赶快，71L，好不好？不是那个 7-11 哦，是71L。来，我们赶快来看一下这个工具，铝合金。哎、欸，你可以拉的，来，然后呢，靠上去，哎呦，跟我一样长，哎、欸，你看多方便，细嘛，哎、欸，它这个，哦，转起来这样，哦，比这什么垃圾好用多了，对不对？然后你这样子锁，对不对？这个东西好在哪里？你怕锁不紧，对不对？来教各位拉开，哎、欸，不是，拉开转一下，就变成一个 L 扳手，就可以锁紧它了。哇塞，好用好用，好工具好工具。71L 现在上他们官网，输入 YAORC 直接享9折优惠，赶快用我的名字享点优惠。就是你每次这样子一个螺丝刀螺丝起子啊，我被你们感染了，都讲刀，我们从来不讲螺丝刀的，我们讲螺丝起子啊，这样子锁一锁你会没安全感，怕轮胎会飞掉。这一把拿出来之后呢，你只要拉出来转一边，就可以再给它杠杆原理嘛，对不对？就锁得更紧一点。对，搭配的 Hoodie 的7毫米，好了，不用这么高级了，一般的也可以了，很好用啊。OK， 很好用，所以这把工具推荐哦。对，你看，变成扳手那样，然后它小巧方便，你收起来拔掉，不用放在这个这么奇怪的这个容器里面啊，这好像是人家去医院在那里验尿的。试管啊 ，COVID 也是拿这些测的，吐口水啊，吐口水进去。好了，反正这个小小方便哦，你看直接放口袋就可以解决你在赛场上掉轮胎的问题。好了，这个轮胎我是要锁多久了？这边没力的打滑了，手跟柄打滑了，这个抽出来再给它扭两下，半圈就是够紧了。OK， 当然它这是呢1/4头，所以呢它不只是可以接这个套筒，你还可以接 1.5、2.0、2.5 那些头都可以接上去做使用哦，就少带很多工具出门了。因为我们每次像这样出去拍片啊、玩车啊，你不可能带给西那么一整排带出去嘛，除非你是去那种专业场地嘛，不然像冒你家我出去玩车坏了就回家了。好，71L 非常好用的工具，这边右上角呢去他们官网逛一下，他们不只有这个工具，还有很多创新的产品，冒你家以前比较少见到的。 OK， 那我们现在装好轮胎之后呢，就可以玩我们最爱玩的东西了，摔车。没有碰到底盘。可以哦。啊，敲到了，所以大概在这里啦。很有质感，非常有质感，但就是可惜车子坐太小了。15在旁边已经大它不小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拿1:8的，更不用说啦，1:8这么大，看一下15HX 全能终结者跟 MT8 的比较大小，所以。它其实也没有在盒装讲1:10啊，它其实有一点点把大小这个比例的部分呢模糊了，模糊带过。对，它应该讲一下这个车是1:12的，所以它的竞争有谁啊 ？UDI， 想起来了，1202 UDI 打不过它，我直接老实跟各位讲 ，UDI 打不过这台车。做工不是一个，我都不用那个试车都知道了，对不对？UDI 只有大小相近，但是质量什么的呢？哎，可是也不能这样比啊，不公平。UDI 才多少钱？这个多少钱？我记得 UDI 全套配好无刷板的，好像才6-700人民币哦。这个1000，所以
就不能比了。Relaro 2200带 XT60 的插头，35C， 所以对这个小车来讲是够的。然后同时冒险家呢自己买了 CNHL 的电池，要来放这个车做测试。滑轨式马达座在这里很好调整你的齿比，滑出去就可以。Relaro 全是滑轨式加大，哎，没有哦，便宜的没有。要到这种无刷板的它才会给你这个，然后呢这个马达座是36的，所以它是可以装这一颗3660。为什么这个马达怎么看都没有3660啊？哦，3650啊，不好意思，3650短一点。 OK， 短一点。他们有这个上下摆臂，所以呢是挺耐操的，跟15一样。很多厂商其实做这个车哦，它后面会变成拉杆，对，就比较容易掉啦断啦什么，但是呢这边是一整只摆臂，然后看起来前后是通用的，所以呢你如果断前面买一包零件 cover 四只哦，还有防倾杆哦，对啊，你看防倾杆哦，所以它这个高速过弯哦也是应该蛮漂亮的。有没有灯啊？有诶、欸、LED 灯都有，对，这 LED 灯在 bumper 后面。最重要的精髓我要蹲下来给各位看，就是这个二楼板，它是像一个桥梁这样斜上去，然后这边要扯下来看的我，所以你看它受力的部分，你下跳台的时候有没有受力呢？都从这边抵消，直接传到中插座啦、马达座或者是后面。就是以前我们的受力只有车头这一段下来都是这边的坏，但是呢，它这个设计呢可以把受力全部往后推到这边，所以呢，讲简单一点就是耐操。然后呢，这两个把碳纤维的哦，两层。对，所以呢，我相信这个车应该是蛮耐操的啦，但是我们还是要试 ，OK？ 我还是要试。好了，拍这种车我最怕漏讲什么东西耶，你帮个忙一下啊。它这个 washer 绿，你们看到这个绿色的 washer 在这里，在这个防刮片，这个 washer 有绿绿的，让我想到 Corelli 的做法，有点就是不要讲抄了，不好听，模仿好不好？模仿人家 Tim Corelli 的这个设计，它也是有一个 washer 在这。风扇，哦，老了，怎么这时候膝盖会痛？3×3的风扇。2.5×2.5的风扇都原厂标配，都给你了。好了 ，Let's go。哇，快呀！它本身是配两 S 还是三 S 啊？三啊，本身就配三了。对啊，给你三 S 啊。好，你顺本来车，非常顺。好快哦！哦。三 S 肯定快啊！加一下油看看，行，加油，加油，不错，他们还是会坐车的，而且轮胎没有膨胀的很多。哎 ，LED 怎么没亮啊？他说有灯的哦。应该是没开或者没插。那到时候再研究。开了。Channel 5，对啊，橘色的灯哦。这有点傻，前面应该白色吗？后面应该是用红色吗？对啊，这怎么是用橘色的？雷拉洛不是橘色 logo， 雷拉绿色。他们现在的什么设计语言都是绿色、青绿，这种青，这个青绿。对啊，装个第五轮试一下。没电了，哦，没电，对，起头了，像男人一样抬不起头，累了，累了，对，做了两次之后没力了，做了，我两秒才想着，好嘞，影片结束前，冒险家顺便 OK 教一下各位呢，电压回传怎么用？这个价位竟然还有电压回传，太屌了！来，我们接收盒这边有一个螺丝，原厂有一个小包装附了这个插头，我们这两根针呢负极插到最左边，就是电池分压头的这个位置上，正极插到最右边，这样子呢一正一负读的是总电压 OK， 中间两个不用管。然后呢我们再把白色这个呢，它是 3S 电池哦，但是接收器可以直接读取，直接把它插到接收器的外面这里，像这样子。好，然后呢线就自己整理一下，我们遥控器打开，
上面 T 呢是 transmitter 的电 5.2 伏，因为我们用的是4颗 AA 电池。下面这个 R 呢是 receiver， 所以呢我们现在只要开机哦，对频之后呢就可以看到 R 这里写的 12.5 伏，非常黑科技。我跟你讲，现在市面上这个价钱的车子要有这个功能，你找不到第二家了。 OK， 可能真的只有雷拉洛了。OK， 好啦，那喜欢这影片的话呢，一样按赞、留言、加分享、按铃铛，下一个影片见啦 ，See you。